那接下来介绍 SM 轮架保养篇。首先呢，我们主要你不管是正厂、副厂的 SM 的轮架，你玩久了之后呢，可能你转向会发生叽叽叫，主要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就是在这一个地方，也就是悬臂的地方，它没有了，没有油，它就会叽叽叫。这大概有80%叽叽叫就从这边。第二个地方就是可能弹簧悬臂跟螺丝这个金属交界处，所以呢，你要记得就是买这种192的喷式黄油，或者是铁管帮我带，或者是我再介绍另外一瓶，对，这种的，这种的一定要找膏状的这种的，我们俗称传统的牛油，然后把它涂上去，然后有能力拆轮架就拆掉4颗螺丝，直接喷，直接除。这是要就跟齿轮箱的油一样，你越常玩的，它越容易没有油，就会叽叽叫。平均正常来使用的话，就是1个月至少喷个1次。有声音的就一定要喷了，主要就喷这2个地方，第一个这个地方，第二个这个地方。然后你如果没办法自己拆轮架，就买这个恐龙192喷雾式黄油。